哇，你好，马上带过来关心中度台风卡努的最新动态了。今天白天近乎的自流打转，暴风圈傍晚一度碰到了东北角的陆地，而今天白天事实上受它的外围环流影响，这张雨量图可以看到，雨最多的地方，第一个就是在北部地区，尤其北部的山区；第二个就是中部山区，今天白天的雨势其实也来得蛮大的。如果从昨天计算到今天，目前为止累积总雨量，雨最多的地方，我们提到就是在阳明山这一带，但是今天晚上的雨势呢，还会再更明显。风的部分，目前测到最大阵风都在离岛，包括了兰屿，包括了澎嘉屿，来到了12级。另外，花东虽然这次影响小，但背风面今天台东市飙到了39.2度的焚风发生。提醒您，今天的入夜到明天清晨是这个台风影响台湾最明显的时间。我们透过路径图交来看到了，目前呢这个卡努台风它的中心位在台湾的东北边，大约300多公里左右的海面上。因为缺乏导引气流，所以白天走的速度非常的慢。也因为走的速度慢，所以呢一下飘东，一下飘西，所以暴风圈傍晚碰到陆地之后，现在又稍微的离开一些。但是以资料来看，未来它还是会缓缓的朝着偏西的方向来飘。预计今天深夜、明天凌晨，台风中心大概来到这个位置的时候呢，将会是它相对台湾距离最近，也就是影响最明显的时间点。等到明天来看，这个暴风圈缩小喽。为什么？因为等到明天强度减弱，暴风圈缩小，快的话，在明天的清晨，暴风圈就有机会离开台湾本岛的陆地。接着呢，等到了明天的白天的时候呢，它就会逐渐朝着东北的方向来离开。礼拜六走的速度更快，也因此以这个路径来推估的话，今天的深夜一直到明天的清晨，会是整个台风影响台湾最明显的时间点，影响最大的范围。当然，台风是一个逆时针旋转，加上接下来的话，在今天的深夜，有可能包括了北基啊，尤其基隆北海岸到东北角这一带会进入它的暴风圈，所以这些地方是影响最大的地方。中部南部虽然不会进入暴风圈，但是因为西南风开始增强了，今天入夜之后，接下来几天中南部也要提防局部豪大雨。我们就透过卫星云图一块来了解一下。云图上可以看到，这个台风事实上呢，在过去的3个小时强度稍微的减弱，台风眼没有那么清晰了，未来还会有持续减弱的趋势。今天的晚上到明天的清晨，我们提到呢，将是这个台风今天入夜到明天清晨相对距台湾最接近的时间点，所以可以看到呢，整个台风的外围环流，我们看到下一张图卡，今天深夜、明天清晨环流进来之后呢，会造成在整个北部地区今天晚上的风势、雨势都会来得更加明显，降雨增强，雨会比白天来得大。风的部分呢，包括了在整个基隆北海岸，还有东北角一带，甚至在恒春半岛，因为地形效应，都有机会出现10到11级的强阵风。接下来呢，包括了新竹以北地区到宜兰，也可能会有9到10级的强阵风，要提醒大家的。至于在整个中部南部地区来看的话呢，今天晚上入夜之后，随着西南风的增强，水汽变多，所以呢，整个降雨也要增加，尤其在山区开始提防局部的豪大雨出现。等到明天白天的时候呢，这个台风明天白天就会慢慢的离开，所以在北部东半部风雨状况当然会缓和，但西南风水汽还是很多的，所以在中部南部明天持续要严防豪大雨，尤其在山区。华东地区我们提到影响小，但是明天在东半部还是会有焚风机会。等到周末假期的时候，要提醒大家了，西南风持续影响，所以在这个周末，中部南部天气依旧不稳定，北部东半部风雨则会有所缓和。所以提到了降雨，我们透过雷达回波就要来了解一下。这张雷达回波图有颜色的地方，代表正在下雨的地方，越深雨势就越大。原本呢，主要的这个强回波、强对流都在海面上，随着台风逐渐接近，开始有些强对流进来。现在北部的民众已经开始感受到风雨明显的增强了。接下来东北风、西南风的增强，中南部的降雨也要开始增加。再次提醒您，至于明天的天气，我们接下来透过图卡一块来关心。我们提到呢，在今天深夜、明天清晨会是北部整个风最强、雨最大的时间点。温度部分，明天基隆28到32度，台北27到32度，新北27到31度，桃园27到31度，新竹27到32度，苗栗26到31度。明天白天之后，这种风雨状况在北部会有所缓和。而今天入夜之后，西南风增强，中部、南部雨要增强了。台中26到30度，彰化26到30度，南投25到30度，云林25到29度，嘉义26到31度，包括了南部
地区今天入夜之后降雨也要开始明显增加，台南28到31度，高雄29到31度，屏东26到29度。明天在整个中南部要提防局部豪大雨，尤其在山区的部分。另外呢，到了东半部地区呢，在今天入夜、明天清晨，北宜兰头城这一带风雨也会比较明显，宜兰31到34度，花莲、台东影响小，但明天还是要留意焚风。花莲27到32度，在台东高温34度，外岛地区马祖有些降雨，金门、澎湖多云到晴。锁定台视气象，君凯每天跟您聊天气。